装有数只龙虾的虾笼从海里被渔民捞了上船。渔民将刚捕上来的龙虾放在甲板上量尺寸，不合适他们当地尺寸的都要丢归海里。不得不说，他们的龙虾资源确实丰富，价格昂贵的龙虾都这么丰富，那海胆更不用说。渔民潜入海里，每次都能捞上来一大网兜。今天我们一起见识一下渔民是如何在大风大浪的麦哲伦海峡用陷阱捕抓龙虾的。这里是智利南部的一个码头，每年到了冬季，也是捕捉龙虾与海胆的季节。船员们在码头准备着出海的工作。这艘比较小的渔船是用来捕捞海胆的。船只刚驶出码头，就有海豚欢送。他们这次出海一共只有4人，这位是船长。他们这次将会去到世界上风浪最猛烈的海域之一的麦哲伦海峡。这里的风浪确实很大，小木船在大浪中行驶是非常危险的，因为随时一个大浪就会把小船给拍碎。所以船长汤姆也不敢掉以轻心，汤姆只能先找了个地方避避打浪。确实，今天的天气也太糟糕了。他们把船停在有山的附近，海风被山挡住进不来，这里的海面也非常平静。他们今天就在这度过一晚，等明天风浪没那么大的出发。然而马克的捕虾船却在乘风破浪的出发，因为捕虾船马力大，而舰船也大很多，即使是风浪大也并不怕。捕虾船已经在海上开了1天的时间了。当准备到达目的地时，船员就开始捕虾的准备工作。首先将要放进陷阱里的诱饵给装好，当船长一声令下，陷阱就被投入海里。从画面可以看出，这里的海洋资源确实丰富。当陷阱投进海里没多久，就吸引到龙虾往陷阱方向走。今天的浪确实大，但是为了生活，船员们不得不冒着风险，把所有陷阱投入海里。等待了数个小时后，就有不少的龙虾进入了陷阱，这也是收虾笼的好时机。虾笼一收上来，把笼子倒出来后，就会再次被投回海里。龙虾必须要长到一定的尺寸才可以捕抓，不够大的就要丢回海里。能搬上餐桌的比例是2/3左右，其余1/3是尺寸不够的。那么是什么促使着这些人勇敢地面对海洋的愤怒呢？是利润的诱惑，还是他们喜欢冒险，或者只是他们对大海的热爱？大家觉得是哪个比较合适？正所谓说风浪越大鱼越贵，这句话是没错的。船员们在与大海奋力地拼搏着。到了第2天，今天天气好很多，也算风平浪静的。汤姆这边也可以再次起航。汤姆很快就在麦哲伦海峡找到了一个火山岛，这也是他们捕捞海胆的最佳位置。他们决定就在这里捕捞海胆。他们将锚抛在海岛附近。船员名字叫海哥，今年46岁，他有着29年的潜水经验。水下的温度只有2度左右，海哥必须要穿足够保暖的潜水衣才能下海。在海底呼吸全依靠这台古老的空气压缩机。海哥口含空气管就往冰冷的海里去。这里的海底世界真的漂亮。海哥的游泳技术那真叫一个龙王爷上岸，老厉害了。很快他就发现了海胆的踪迹，这里的海胆都是一堆堆的。海哥捡个不停，不一会就捡到一大网兜，把网兜塞得满满当当。他将空气管把网兜给绑起来，然后拉了几下管子。船上收到指令，立刻将海哥给拉上船。这里的海胆都是红色的，这种海胆价格要比黑色的价格高很多。忽然这时下起了大雨，海面上狂风巨浪，但海哥已经潜进海里工作着，而且不一会又捞上来一大网兜海胆。但很不幸，就是渔船太靠岸边，被大风吹得撞到上了礁石，把渔船撞破了一个洞。这下可就麻烦大了。虽然洞不算很大，但汤姆也为此感到担忧。他立刻从船里拿出一些胶，希望能把船底的破洞修补一下。海哥潜入海里把胶粘上去。他们知道这样的补洞不是长久之计，为了安全起见，汤姆决定放弃捡海胆，打道回府。汤姆这一趟出海亏大了。然而马克这边也在忙碌着，他的捕虾船是一艘现代化的船，这点风浪还是能扛住的。虾笼一只只被拉上船，这一笼收获也不少，但没开心多久，海浪却变得异常的大。马克不得不暂停一切捕虾行动，他们也要找个地方庇护一下。经过乘风破浪，他们找到一个相对平静的海域。马克拿起这2天捕到的龙虾给记者展示，他说这1公斤的龙虾就能价格80美刀一只，大家觉得这价格贵吗？这2天一共捕了有1吨的龙虾。由于他们没那么快回去码头，为了防止龙虾死去，马克特意叫了一架直升机过来。可想而知这里的龙虾资源到底有多丰富。由于直升机负载有限，而且这里的风又大，直升机只能先带走700公斤的龙虾。时间很快又过了2天，马克的船也终于回到码头。船员将一筐筐龙虾搬上船，这次收获满满。虽然马克挣了不少，但是他们是值得的。
因为每次的出海船员都是用生命在冒险。做船员能挣1万1天，你会从事这份危险的工作吗？好了，这期就分享到这里。